是盆底肌咳嗽漏尿，另外想做阴道紧缩可以做吗？如果你不生孩子了，不生育的话，应该是可以做的。那么生育的话呢，我们还是建议你理疗。我们这样的患者还蛮多的，也就是说是有压力性尿失禁，但是年纪又很轻，但是它存在的产生或者产伤，那么老百姓可能俗称叫阴道松弛，我们呢应该讲很多是叫会阴体，或者是提肛肌的损伤导致了阴道的这个松弛感觉。那么我们一般来说呢是可以同步做手工的这个缝合的啊，我们是用纯手工的缝合，那个效果会比较好，也没有异物感的产生。